观众都解读的蛮好的，就是他对小妖的情感是无法言说的爱嘛，是隐忍，是克制的嘛。所以对于相柳来说，他知道他自己没有办法跟小妖在一起，而且我觉得最有意思的是，他作为一个妖，从小到大没有感受过爱，他没有被爱过，也没有爱过别人，他只感受过被打、被杀和杀人，所以他的情感世界是相对单一的。那他在碰到小妖的时候，他其实是在慢慢的学着去感受爱，就包括红江救了相柳，他会用他一辈子去还，所以小妖对他也是一样的。他的魅力就在于你帮过我一下，我将用我的一辈子来还给你。怕什么？你亲我一下会比死更可怕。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爱上小妖的？这个可以把这个问题交给观众吧，我说再多不如大家自己去把这个美好放在自己心里。到底相柳是什么时候对小妖产生情愫的？他是一个蛇呀，他一个冷血的蛇妖是如何被融化掉的？对，我觉得这个其实是蛮感人蛮浪漫的，就是从一个冷血的蛇妖被感化，被小六给感化的这一整个过程中，我觉得是小六的不简单以及相柳的不简单。你这样大小的正好够我一个头咬一口。这次和杨紫对手戏也特别多嘛，大家在对手戏过程中有什么碰撞吗？是我俩私下比较爱逗乐，所以在片场的时候我们俩是比较欢声笑语的那一挂的。然后其实我能感觉到他的这种工作强度在片场的时候其实是比我们要多的嘛，他可能戏份更多，更需要比我们更专注。但是他在片场他很欢乐，他很喜欢制造氛围，就有他在的地方就不会冷场啊，所以我觉得就是还挺配。柳他其实是那种外表很冰冷很毒，然后但是内心其实说实话是很脆弱的嘛。像这种反差感，作为演员来说是怎么去把握它的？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说前期最有挑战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要呈现相柳是书本里面呈现出来的样子，他是一个冰冷的、清冷的这么一个人，他是脸上可能不能有太多表情的这样的一个比较板正、比较不食人间烟火，或者说是比较油盐不进的这么一个冷血的将军啊。但是在这过程中，我必须要把我看到他想象出来的样子，我脑海里面想象到的他的内心炙热，也要表达出来给观众看。如何在这么一副面具下，让大家透过这个面具看到他的内心，这个是我当时不停的在跟导演去探讨的一件事情。我说我不想演一个冰块，我不想演一个只会冷着脸的说话的人。我说如果这样的话，那我觉得我来演这个角色毫无意义。就在他面具之下，还要让大家感受到他的情绪。对，我是想让大家更多的感受到他的能量，内心的能量，而不只是他的那种清冷。我说清冷不等于冷酷吧，还是类似这种，就是他不是一块木头，对，他是一个无处无时无刻都在传递自己情感，只是他不懂得表达，就克制的表达其实是可能是不懂。我觉得他是不知道自己该怎么样，我再怎么样才是我在表达爱。我觉得他是在学着做人吧，学着做人。对，简单的说啊，给我们分享一下当时杀青的时候的感受呢？就是觉得离他跟观众见面又近了一步，我还挺开心的，因为这个戏拍了很长时间，所以当时我还觉得挺开心的。就是虽然有不舍，但是呢，我觉得终于他又可以离观众更近一步，更期待让他和观众见面。对对对，我期待着他也跟我见面。小妖他是一个从小就是没有受到过很好的保护，都是靠自己，然后他经历了痛苦折磨之后呢，他
用男生的外表变成他的一个保护壳，然后但是他的内心其实我认为是很脆弱的。但是我觉得他很善良的一点就是他经历了这么多，当他遇到涂山璟的时候，他觉得涂山璟跟他的遭遇很相似，他有了悲悯之心，他还是一个善良的人，直到最后他又重新做回了王姬。所以我觉得小妖是一个很复杂很真实的一个角色。那你觉得这个角色和你以往饰演过的角色里面有没有什么比较反差和不一样的地方？她不是说一上来就是很完美的，而且她也不是一个单纯的小女孩，她是一上来她就已经经历过所有的磨难了。她其实是对人不信任的一个人，看到路边有乞丐，或者说她看到一些不公的事情，对她来说她最重要的是活着。少管闲事少操心，长命千岁乐逍遥。自己都已经遭受过无数次了，所以她不会说像一般的女主那种看到这个她有一个成长的过程，而不是她一上来其实已经是那样的一个状态了。那像这种角色，它打动人的点在哪呢？复杂，然后我觉得可演性很强，想要去把它展现出来。我是为什么会接这个角色，是因为我刚开始先看了剧本，我会发现我一口气先看到了10集，然后就不停地往下看，我很想知道他后面发生了什么故事。然后我觉得塑造这个角色真的特别的难，他太立体了，他不是说只有这么一个性格。我觉得女生她是一个很渴望爱，但她同时怕被伤害的一个人，所以我可能在塑造她的时候，会这些细节方面会多多的去想一些，然后表达一些。想吃我呀？吃我没问题啊，只要你不嫌脏，你就把我吃了呀。那这次剧组氛围怎么样？大家在现场有什么比较好玩的事情吗？就是这个组待得很快乐，每个人都相处得很愉快，而且我觉得每个人都很像戏里那个角色，演起来非常过瘾。我觉得大家都是特别好的演员，我就会发现所有人其实都读了原著，然后他们都非常了解自己的角色，所以大家到现场一演起来就很舒服，很合适。那有没有什么让过瘾的那种时刻？都很过瘾，但是很虐，再忍忍就好了，撕心裂肺的。然后跟17呢，就是那种这两个人很温情、很柔软，相爱却不能在一起的那种。我不恨你，但你我之间缘尽于此。然后跟相柳呢，我觉得更多的是两个人不敢说出口的一种同命连心的情人，也敢说中就中，都会让我会觉得心里会有代入感，也很投入。我究竟是谁？我只是一个被遗弃的人，我愿意一辈子只作为小六。那这次其实饰演了小六和小妖2个身份的角色嘛，在饰演这2种不同身份的时候，自己的感受有什么不一样吗？我很舍不得小六，但是我演小妖的时候，我又觉得他很可怜，就他有一段很艰难的岁月，他觉得其实没有一个人能够陪伴他的，大家都有各自的立场，都是表面说我爱你，我爱你，但其实好像并没有人真正的说能为你放弃所有啊。当然，涂山璟可以。所以他选择了涂山璟，当然是也是因为爱情吧。所以我会觉得，到了小妖那个地步的时候，更多的他有了一丝的胆怯跟脆弱，他比小六的时候脆弱了。这些东西他在他身边，他又好像能得到了，但其实又得不到，他又有那种怕失去的感觉。所以我会更喜欢小六的状态，无忧无虑。就是他退却的点是在哪呢？他害怕，他其实是害怕失去，就好似我现在是王姬了，好像天下的东西都是我的，但其实在利益面前，在立场面前，我永远是那个被舍弃的人。所以他很懂得自己的位置，也懂得分寸，这个是让我很心疼他的一点。他永远没有办法像阿念那种，就是我想要什么我就大声说，他永远会在想说，我做这个事情涂山璟怎么办，那我做这个事情相柳又怎么办，就是他永远是在为所有人在想，考虑的太多也是一种负担的。对呀，而且我觉得他们都给过小妖很多次的希望，但结果到最后，其实他永远是被大家舍弃的那一个。可能跟他原生家庭也有很大原因，就是首先他的父母先舍弃了他，他就不敢相信爱了。昨天河里刚洗过澡，臭吗？评价一下这次的服装造型呢，然后你自己最喜欢哪一套？
其实我很喜欢小六的时候，我觉得还挺可爱的，小男孩。然后还喜欢那个王姬大典的那套衣服，那个女装是让我会觉得哇，好漂亮。其实很多时候就是古装剧里面女扮男装就会被大家说为什么这都看不出来，你对于这种会有担心吗？有导演组啊、制片组想了很多种办法，说给我做一些那种就是特效，比如说眉弓啊或者鼻子做，后来发现都不太成功，可能做上以后表情也会动不了，然后我对那个特效的那个胶又是过敏，后来大家说怎么办呢？那就是基本不化妆，其实就是把我的眉毛加粗，然后粉底稍微暗一些，趋于一个自然状态，然后女装再给它加浓一些。但你说这个问题确实是我觉得没有办法回避的，就是因为我本来长得就是一个女孩子样子，所以可能我再怎么去扮男生呢，可能会被大家看出来。那只能说尽量去学男生的那些体态、说话声音，尽可能像一个那种可爱的小子那种感觉。